啊，车来了！我们家小依琳也是第一次坐高铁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中安小家庭，我是小马，我是志夏。我们昨天呢不是发了一个视频，正好里面穿着那个鸿星尔克的衣服嘛。我们今天呢就收到了鸿星尔克官方的邀请函。对，邀请我们21号去杭州做直播。对，好紧张呀。对，我们第一次做直播，以前也没播过，算是首播。对。等我们21号，8月21号，我们今天呢，我们要准备出发了，准备出发去杭州。依琳刚睡醒，有点闹呢。我们去杭州好不好？去上海好不好？去上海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准备给他们收拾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好。苏菲，我们已经到高铁站了啊，稍等一下，准备检票了。这样，第一次坐高铁啊，好激动，带你感受一下中国速度啊。高铁挺快的是吧？那我们从吴中站到那个杭州西要10个多小时。10个多小时？对呀，算快的呀。如果普通的要20几个小时了，估计20个小时左右。坐飞机的话？坐飞机2-3个小时。坐下，列车马上到了。陆丽，往里面走。对。啊，车来了！我们家小依琳也是第一次坐高铁啊。我们现在已经上车了，车已经开始走了。怎么样，小马？高铁怎么样？这个问题应该是我问你吧。第一次坐高铁，什么感受？我觉得非常不错，我觉得跟飞机上就是样子、外表还有里面设计，感觉都挺像的。但是呢，它其实我觉得比飞机还舒服，因为里面的空间还大呢，就是座位挺宽的，而且我觉得挺干净。那个保洁感觉一直过来打扫呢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它也挺稳的，坐起来挺稳定的，对吧？对，你发现没？我觉得挺好的。而且我们这个从吴中到那个杭州坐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我们要坐舒服一点。尤其是我们是带2个宝宝，所以我们要坐的舒服一点。对，飞机的话空间小，他们要闹。对，孩子肯定要一直闹的。你看我们一到他就坐不住了，一直要跑的。我觉得非常不错，真的服务我觉得也挺好的，点赞。我们在小苏菲不能坐下来。苏菲，你看看爸爸。苏菲，坐不住啊。一点都坐不住。如果像姐姐那么乖，该多好。姐姐都困了，都在睡呢。依琳啊，睡觉啊，睡觉。妈妈坐了还不到1个小时就累了，你休息一会儿。
我们这个做的时间还长呢。你让我有点力气好不好？哎呀，刘丽，你吃不吃这个呀？这是什么呀？什么？什么？馍馍。方言说这比我有果子啊！奶奶炸的有果子。这个我婆婆给我炸的，昨天听我们发出的，我问小马，我们明天这么长的一路吃什么？吃泡面呀啥的。然后他很晚就起来给我准备这个和面，就做这个给我炸东西，我觉得挺辛苦的。我今天晚上已经到10点到11点了。对。11点多开始和面。对，我觉得反正，因为他平时休息的早，他昨天很晚就起来做这些，挺辛苦的。谢谢妈妈，我的中国好婆婆。尝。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尝一个。你好吃，你怎么不吃呀？不吃的味道。是吗？奶奶做的。奶奶做的不能抠鼻子了，哎呀，这个太恶心了。太恶心了，大家都不喜欢你了。大家不喜欢抠鼻屎的小宝宝。中国好婆婆。对，中国最好的婆婆。你到哪去了？还有一袋呢，2袋呢。大家好，我是马伊琍。你是马伊琍啊？你几岁了2岁半。2岁半啊。那妹妹呢？妹妹叫什么名字啊？妹妹马苏菲鸭子。啊，苏菲鸭子。苏菲鸭子是吧？是吧？那她几岁了？她1岁。1岁，对。那我们这次要去哪里呀？我们去上海。去上海啊？去上海找谁？小姨姑姑。找小姨，找姑姑是吧？还要找谁呀？苏珊姐姐。苏珊姐姐，还有谁？还有轩宝。轩宝，还有谁呀？还有米拉。米拉姐姐。还有谁？还有姑父。姑父。真聪明。对，真聪明。还有谁呢？这个。大家好，我是马伊琍。马伊琍啊。睡着了。然后我们刚才也吃了一点，然后就是欣赏沿路的风景。对。挺好的，太好了。罗丽，你看外面。这是哪里呀？好不好看呀？好看。这是哪里？哪里？这是甘肃。甘肃，真的吗？这边是甘肃吗？好的。好。不怕。